长沙湾最近热闹非凡，全新住宅项目月湖即将重新定义城市生活。由华贸集团开发，月湖融合了便利、现代设计和价值，对于购房者和投资者都非常有吸引力。该项目因其优越的地理位置和极具竞争力的价格而备受关注。月湖将成为该地区备受追捧的住宅地址，它提供了城市便利和现代生活的独特融合。开发商华贸集团以其高质量的建筑和对可持续发展的承诺而闻名，他们在住宅项目方面拥有良好的业绩记录，月湖将成为他们又一杰作。月湖位于长沙湾的黄金地段，步行即可到达长沙湾地铁站，方便前往香港其他地区，居民将受益于便捷的交通网络，出行非常方便。该项目交通便利，有多条巴士路线，为居民提供便捷的出行选择。居民可以轻松前往购物中心、餐厅和娱乐场所，一切触手可及，确保舒适便捷的生活方式。月湖提供各种各样的配套设施，旨在提升居民的生活体验。这些设施包括设备齐全的健身房、游泳池和会所。对于有孩子的家庭，这里设有专门的儿童游乐区，这些配套设施为居民提供了充足的休闲娱乐机会，而无需离开小区。月湖提供多种户型，从舒适的单身公寓到宽敞的三居室公寓，应有尽有，以满足不同购房者的需求。单位经过精心设计，最大限度地利用空间和自然光线，现代化的室内设计和高品质的装修，营造出时尚舒适的居住环境。对于那些寻求紧凑高效生活空间的人来说，单身公寓和一居室公寓是理想的选择，他们非常适合年轻的专业艺人人士或刚组建家庭的夫妇。家庭将会喜欢两居室和三居室单元的宽敞空间，这些单位为舒适的家庭生活提供了充足的空间。每个单位都经过精心设计，注重细节。现代化的厨房配备了顶级家电，时尚的浴室配有高品质的洁具，大窗户可以欣赏到迷人的城市景观，并让充足的自然光线充满生活空间。华贸集团为月湖制定了极具竞争力的定价策略，使其成为注重性价比的购房者的理想选择。首批50个单位以低于市场的价格推出，此举旨在激发人们的兴趣，并吸引广泛的买家。月湖的定价比附近其他新开发项目更具竞争力，对于希望物有所值的购房者来说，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投资者也被该项目的资本增值和租金收益潜力所吸引。具有吸引力的价格，加上该项目优越的地理位置和理想的配套设施，预计将推动强劲的需求。月湖的定位非常有利，将吸引最终用户和投资者。第五部分，竞争对手分析，月湖如何脱颖而出。近年来，长沙湾的新住宅项目如雨后春笋般涌现，这加剧了对买家注意力的竞争。然而，月湖以其独特的卖点在众多项目中脱颖而出。与该地区的其他项目相比，月湖提供了更具吸引力的价值主张。其极具竞争力的价格，加上精心设计的单位和完善的配套设施，使其成为眼光敏锐的购房者的理想选择。此外，月湖采用创新的组装合成建筑法，这也使其与众不同。这种建筑技术可以缩短完工时间并提高质量标准，这对买家来说有很多好处，包括更短的等待时间和更高的可持续性。第六部分，建筑创新组装合成建筑法的优势。月湖采用尖端的组装合成建筑法建造，这种创新方法包括在场外预制建筑模块，然后在场地上进行组装。与传统建筑方法相比，这种方法具有许多优势。组装合成建筑法的主要优势之一是施工速度更快，通过在场外制造模块，施工可以同时进行，从而缩短了整个项目的时间线。
这意味着买家可以更快地搬进新家。组装合成建筑法还提高了建筑质量。模块在受控的工厂环境中生产，确保更高的精度和一致性。这意味着更高质量的房屋缺陷更少，未来维修需求更少。第七部分，更高的质量和可持续性。在月湖的建设中，使用组装合成建筑法不仅加快了建筑速度，还提高了开发项目的质量和可持续性。受控的工厂环境可以更好地控制质量，从而建造出符合更高标准的房屋。此外，组装合成建筑法通过减少浪费和最大限度地减少对周围环境的干扰，来促进可持续发展。场外制造过程产生的建筑垃圾更少，现场的精确组装最大限度地减少了噪音和粉尘污染。这些因素有助于实现根据可持续性和环保的建筑过程，这与华贸集团对可持续发展的承诺相一致。买家可以为拥有一套采用环保方式建造的房屋而感到自豪。第八部分，投资潜力，投资月湖的理由。对于那些寻求丰厚回报的人来说，月湖提供了一个极具吸引力的投资机会。它位于快速发展的长沙湾的黄金地段，确保了强劲的租赁需求和资本增值潜力。该项目极具竞争力的价格进一步增强了其投资吸引力。由于单位价格低于市场价值，投资者可以从较低的进入点获益，这最大限度地提高了他们的资本收益潜力。此外，组装合成建筑法的使用增加了月湖的投资价值。更快的完工时间使投资者能够更快地开始获得租金收入，而开发项目更高的质量和可持续性吸引了愿意支付溢价租金的 discerning 租户。第九部分，长沙湾的转型，一个繁荣的中心。长沙湾正在经历一场翻天覆地的变化，从一个工业区发展成为一个充满活力的住宅和商业中心。政府的城市更新计划正在推动对该地区的巨额投资。新的基础设施项目，如西铁线延长线和中九龙干线，正在改善交通连接和可达性，这使得长沙湾成为一个更加理想的生活和工作场所。该地区的商业发展也迅速崛起，新的写字楼、购物中心和娱乐场所不断涌现，这创造了繁荣的当地经济，并为居民提供了触手可及的各种便利设施和就业机会。第十部分，月湖乘风破浪。月湖的战略定位使其能够充分利用长沙湾正在进行的转型。随着该地区的持续繁荣，月湖的价值主张只会加强，吸引更多的购房者和投资者。该项目靠近主要交通枢纽，加上其现代化的设计和理想的配套设施，使其成为那些希望成为这个充满活力和不断发展的社区一员的人们的理想选择。特别是投资者将从该地区的增长潜力中获益。随着越来越多的居民和企业迁入长沙湾，对月湖等高品质住房的需求将继续上升，从而推动租金收入和房产产价值值的增长。第十一部分，结论，精明买家的明智之选。对于希望在一个繁荣的社区中寻找现代化且地理位置优越的住宅的购房者和投资者来说，月湖提供了一个绝佳的机会。其极具竞争力的价格、创新的建筑方法和理想的配套设施使其在长沙湾市场上脱颖而出。无论您是正在寻找时尚且价格合理的房屋的首次购房者，还是正在寻找宽敞舒适的居住环境的家庭，还是正在寻求丰厚回报的投资者，月湖都能满足您的需求。不要错过这个成为长沙湾激动人心的转型的一部分的绝佳机会，立即联系华贸集团详细了解月湖，并在这一卓越的开发项目中抢占一席之地。